块蓝染布可以有多少用途？滑鼠垫放了笔就只滑，也可以放筷子。今天 notebook 用完了，我们这个不要浪费，它可以包着滑鼠，然后变成一个笔袋。那有人说，哦，我不喜欢笔袋，我也不要滑鼠垫，我可不可以拿来当我的住尺包，放筷子啊，放汤匙？行。从需求激荡出创意打响名号。2010年上海世博会礼品包装袋指定未千亿的蓝染布，起源于中国，那你干嘛跟个台湾人下订单？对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 QC 好。你跟我做生意安心。更细微观察，蓝染布上的花纹是鲜明智慧，也蕴含祝福心意。这个就是我画的小雏菊，这个是小雏菊，菊花向阳，还有一个朝天啊，奋发向上的感觉。你看我的花都几乎是向上的。蓝染布在书中有新的价值呢，就是传统未必代表守旧喽。送爱吃走，马该用给丈夫。老板问我，送爱吃走，马该用给丈夫。你想要试穿什么样款式的衣服？我送爱吃走，传统时尚又唔贵嘅丈夫。我想要试穿传统时尚又不贵的衣服。就是这件了。客家蓝衫改良版总卖到断货，魏千益骄傲着他的作品延续着客家制造回忆。他的布也许会褪色，从深深的蓝变成靛蓝、淡蓝、天蓝，但是就是这么的耐看，因为上面写了最多的东西叫做记忆。把蓝染玩出多元的价值，魏千益想法很简单。他说，客家文化是可以与时俱进的。这次上海世博会送给外国宾客的包装礼品订单，由他拿到就是最大的肯定。大陆前辈说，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从公后浪推前浪，而这就是台湾客家的骄傲。送爱吃做把给用给丈夫，我送爱吃做传统时尚又唔贵嘅丈夫。送愛吃做乜嘅用嘅丈夫，我送愛吃做傳統時尚又唔貴嘅丈夫。